did. Love for you, the virgin inside my head. Deja vu had me thinking of you. But the past is a fact that it's all news. Riding around on your board with your angst and your issues. I guess that you scored on Skater Boy, Skater Boy. Skater boy, now you're gone, I'm carefree. Skater boy, you were no good to me. The way you strung me along and I just took it. Can't believe you put me through all that bullshit. Good morning. 今天的行程呢，我要先去跟 Vanessa 跟 Jensen 吃饭，然后要去修我的菲林相机，然后其他行程还没有决定好。真的很搞笑，我跟你们报告行程比我跟 Ian 报告行程还要详细。好，哦，一大早这个喉咙准备来 ，Get ready， 等一下准备出门了。最近，哎，你们有看到吗？就是我最近有一些新的家具，加上最近天气又变冷，所以最近皮肤稍微比较敏感一点。然后也跟大家分享一个我最近 religiously 有在用的一个韩国的小有名气，吃到头发，小有名气的护肤品牌。那这个套组的入手门槛也很低，所以就听下去吧。这个品牌叫做 Skim 1004。它应该是最近在韩国讨论度还蛮高的一个 brand。 那我之所以会开始注意到它呢，是因为我之前因为我是默默的一个丽颖的粉丝，如果你有在看丽颖的话可以留言在下面。 But anyway， 就是我之前有看他介绍过这个，就了解到他们是一个很注重护肤品原料的一个 brand。 那他们家主推的原料就是马达加斯加，听起来有没有很动画感，就是有马达加斯加生命之草之称的积雪草。他们所有的 product 包含什么卸妆油啊、玩面膜都有积雪草萃取物这个成分。如果你平常有在关注 skincare 里面原料的话，你应该对积雪草这个名字不会太陌生。它很温和，但是可以迅速舒缓皮肤过敏的不适感。首先我要用这个马达加斯加的积雪草化妆水。为什么打不开这个盖子？它的质地很水，然后吸收也很快，所以早晚用其实都还蛮舒服的。这个是我不知道什么时候弄到的。它除了有积雪草萃取物之外，它还有可以温和但有效去除老化角质的一个叫 PHA 的成分，所以它除了舒缓之外，可以帮助后续保养品的吸收。那使用的方法有两种，第一种就是你这样子沾湿化妆棉之后，由下至上这样子拍打均匀。那另外一种就是湿敷，这一款呢，说真的，湿敷一点都不心疼，非常大气的把它弄在化妆棉上。哎呦，我的 fudge！ 我通常都是脸颊比较敏感，所以就这样子，它湿敷大概五分钟就可以了，之后脸就会感觉水水的。如果你是夏天用的话，它可以帮助皮肤降温。这五分钟我们来聊个天吧，你们想跟我聊天吗？上次有一支 vlog， 然后有人留言跟我讲说，觉得我好像从美国回台湾之后就没有很开心这样。那我其实觉得我没有到不开心，就是刚好在生活的很多方面都有多多少少的变化，包含可能从美国回来之后就很认真的在思考说男朋友的下一步要怎么走，然后我们两个的人生规划，我自己的职涯规划啦，还有就是自我成就的部分。听起来好像很 cringe， 但是哎呦，冷静一点好不好？听起来好像有点狗血，可是我觉得这个是我们一直都要问自己，现在的状态是你喜欢的吗？然后你下一步想要怎么走，这样
就是至少对我来说是很重要啦。当然每个人考虑的可能不只是感情，不只是工作，我觉得当我们很勇敢的把就是困扰自己的事情摊出来去思考，然后去讨论的时候，感觉有往解决它的那条路上迈向第一步的感觉吧。差不多五分钟了，怎么一早就这么的严肃？总结来说，我就是没有不开心，我纯粹是就是在思考很多事情，所以大家不用太担心。再来就是这个马达加斯加的积雪草精华液，大家都知道我的皮肤从干肌变成油肌嘛，所以对于精华液呢，我是试了又试，乐此不疲。另外它是 EWG 绿色等级零刺激，也通过了低敏感跟弱酸性肌肤的测试，所以也是专门为敏感肌而生的一个朋友。我跟你说，这个精华液真的是认真用，用力用你都不会心疼，而且它是100ml 的容量，很适合学生或是小子女。那它的质地呢，水到又不行，大家看，哦，有没有看到它流下去了？哎呦哎呦哎呦呀！它的质地很水，所以不用担心它太厚重。但是冬天的时候，因为我比较干，所以我都会上多一层。大家看，我用了一阵子之后，泛红敏感的部分有改善，然后也没有什么其他的副作用。如果你是干肌的话，你可以再搭配乳液；但是如果是中性或油性的话，其实你这两个就差不多了。那如果有泛红敏感的朋友，真的可以试一下，加上它的价格真的是蛮亲民的。他们现在有推一个虾皮的优惠套组，然后我会把链接放在下面的资讯栏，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点一下。再来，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是我的挚爱粉底，我到底要讲多少遍？我之前回台湾的时候用完了我的上一罐，兜兜转转用了不同的粉底，但是呢这一罐真的还是我的挚爱。很大的，对，很大的，而且 Uncle Jensen 就认住我就好了。 OK OK， 给他很大的红包，$10,000每年。 Vanessa 至少给100,000。 哎，你也很难说我，你应该是说你自己吧。 I don't know how I can express all my feels. We can take in the sun.我打開那個蓋睇，咁但係係佢淨係撳咗一張啫，咁但係咪即係之後嗰啲都唔用得，定係其實用到我用到，即係都用到，用到嘅用到。Something happened. 没有掉下去吧？没有没有没有，好久不见。对。今天 Momo 跟 Mario 的 pop up， 耶、yeah. ！摸一下，沾沾一下喜喜气。天气好冷，所以我决定要来炖个汤。我上次有成功过一次白萝卜排骨汤，然后今天想要来做一个韩式的版本，但是这个 recipe 呢是我在网络上面看到有人做，但我决定就是自己再 twist 一下。本来它是用牛腩，但是我找不到，所以我就买了一个猪尾骨，就是有肉然后有骨头的肉，打算把什么姜啊、洋葱啊、泡菜啊都把它丢进去，到底会怎么样呢？
it become big for a reason. So I was swiping and then this guy comes up. He was here in Stockholm for business, but decided he was living in Amsterdam. Get this confirmation from Simon Levi at LED Diamonds.我是一个不喜欢吹头发，我喜欢让头发自然干的人。但是我妈一直警告我说，如果我洗完头不吹头发，以后老了就会头痛。也不只是我妈，还有很多人都这样跟我讲，所以吹头。我正在烧蜡烛的时候，因为它还差一点点，这边没有烧完。然后呢，我就发了一个 story 嘛，然后有人就，还不是只有一个哦，有几个人跟我说，可以把这个 foil wrap around the opening of the candle， 所以它的表面会就是烧得更平均，然后更快。我看这个照片，它好像是雾面朝外。试试看，最近因为放年假嘛，所以就多了很多跟朋友见面啊聊天的时间。然后我身边大部分的人其实年纪都比我小，可是还是有一两个是年纪跟我比较相近或是年纪比我大的。然后最近跟朋友聊到，就说其实我们快要奔三这个年纪，就真的会有一种哇很焦虑的感觉。我觉得我现在并没有太因为要30岁所以觉得哦心里很焦虑啊或什么的，就我觉得我还蛮清楚现在我很知道我在做什么，不管这件事情是是不是我真的想要一直一直做下去的事情，但我是有意识的在做过我的每一天这种感觉。但同时之间我的焦虑也是来自于那我什么时候可以开始尝试一些我想要试的东西呢？因为说真的，当你就是你的生活你的工作都很稳定的时候，你会变成要跳脱这个稳定，你的那个机会成本变得很高，机会成本变得很高。我有蛮多我想要再多去尝试的东西，那加上我现在又没有家庭啊，没有什么，其实我现在应该是最自由的一段时间吧。我觉得这些 idea 是什么呢，我还没有那个勇气就是在镜头前面跟所有人说，但是一个希望今年之内可以有一些小小进展的一个 project 这样子。是现在老实说是毫无头绪，只是一个很 rough 的 idea 我把它写下来而已。老实说如果你还没有找到自己的就是所谓的目标啊或是想要做的事情，其实真的没关系。其实我大学刚毕业，我爸就问我说，欸，你有没有想要做一点自己的东西，但那个时候的我是真的完全没有 idea， 你要我做我可以，可是我是还在累积的阶段吧，就觉得，真的没有什么太多的想法。然后真的也是这半年开始比较有多一点就是想法，我觉得还蛮期待的。很无聊的跟大家分享一件事情，就我最后大概要画成图画的一个 post。 OK， 前情提要呢，就是我一直都会跟伊言开玩笑说，你怎么都没有梦到我，就是做梦会梦到女朋友吧，他每次都说没有。他那天突然就跟我说他梦到我了，然后我就很兴奋，我说你梦到我了，然后他就说对，我梦到你说要拍一支 Pokemon 的影片，我们在他的梦里就在翻那个 Pokemon card 这样子，然后在边讨论说哪一个 Pokemon 看起来比较好吃。对，你没有听错，好吃就是哪一只可能把它煮了烤了看起来会最好吃。然后我听到我就这样 Is this what it means to have growing pains never come out the way you went in the same just as diamonds shine from pressure babe you
don't know true love until you